老板，小丑俱乐部现在自动血损，良不良心？666修复 AA12，你们给我说是血损。挑战随机测评地铁俱乐部第56期，还想看我测评哪个俱乐部的，可以打在评论区，来看看今天要测评哪个俱乐部。本期测评小丑俱乐部。听说小丑俱乐部元旦最新推出了一点88保底1000万的单，并且还送7套加 Office。我们直接来一单看看怎么样。Hello， 大家早上好，中午好，晚上好，女版尼玛好，我依旧是那个小主播阿佑。看我测评，让你患上选择困难症。听说最近元旦小丑俱乐部为了让老板们都能体验到不航的快感，所以专门推出一点88保底1000万，并且抽战备的单。那么废话不多说，今天佑老师就带你们看看他们低价单的服务态度究竟如何。这边下完单等了2分钟，打收也是直接拉我了。我们直接进看看怎么回事。Hello， 老板好，我是小丑俱乐部的小明，很高兴为您服务。Hello， 老板好，我是小丑俱乐部的元帅，很高兴为您服务。Hello， 老板好，我是小丑俱乐部的姑娘，很高兴为您服务。不错，进来二话不说就是自我介绍，确实不错。不过这自我介绍完了，怎么不给老板凑战备啊？老板准备一下，我们给你凑一下战备。哦，是我错怪你们了，我们直接准备看看他们是不是给我准备的7套。OK， 还是老规矩，趁着凑战备的时间去回馈一下粉丝。今天居然有这么多小伙伴支持佑老师，我真的太感动了。还是那句深情不及久伴，厚爱无需多言，你们的支持就是我坚持下去的动力。阿佑马上就要破280万粉丝了，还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等我火了，一定不会忘记你们支持过我的粉丝。老板，小丑俱乐部现在自动血损，良不良心？666 AA12，你们说是血损，也真是无敌。其实骗你的，老板，这套小精人才给你送战备，铁昂直接退就行了，老板。我去，全是极品装备，看样子你们俱乐部不少的吃啊！这么极品的装备都凑上战备了，确实良心。OK， 看一下显示直接退就行了。出来带好战备物资，直接准备跟着打手的吃。进来游戏又是不知名8号点位，不过看他们就莫名的很有安全感，我们跟好他们就行了。依旧老样子，倒计时快结束的时候，扎根妙针可以让我们更快的吃。随后刚来主楼上面2个队就打起来了，我们掐着麻辣毛蛋往上走，看能不能包打手打开突破口。看见了直接扔，这都没炸到。2个红碎心也是被打手直接拿下了。不是他哥的火怎么追着我烧？紧接着打手刚把我扶起来，就直接去平推另一队了。废话不多，看播报。不出3秒也是直接拿下，接下来就是得吃时刻，我们捡变卖物就行了，剩下的装备交给打手。这个包还掉了一把卡德尔，不错。捡完包过来，发现箱子都被一洗而空了，就剩下个别几个箱子，我们直接开了。没箱子开了，只能来喝一下变卖物了，看看爆率如何。老天保佑出之光子机，我就不是海珍来，剩下的就比较普通了，不过好的还有根金条，也是不亏的。喝完变卖物回来，没想到打手还给我准备了一堆变卖物，确实挺不错的，直接给佑老师吃的腰都直不起来了。吃完变卖物再来把布拉迪刷了，看看爆率怎么样。他说的让打手刷了2连半，结果他喵的给我爆个成功，气死我！好，爆率太低，无奈只能压力打出来给我开个黑门了，希望不要让我失望。666要是没这2个20万变卖物就保底了，好，这么保我，无奈之下只能以总值1639万撤离了。最后撤离成功，也是小赚1520万，香的吃。不仅如此，还成功的吃12颗苏尔南钻。老板，这也是我们刷宝给你带出来的部分装备，还有我们给你准备的小玩具，快来捡吧，老板。这么多装备，还有这么多小玩具，也是爱了，我直接就是吃。总结下来，小丑电竞确实很良心，并且各方面都很不错，认准就完事了。